我是乐乐，要订阅我的频道哦。小朋友们，准备好要开始听故事了吗？今天要说的故事是世界童话《三只小猪》。从前，从前，森林里住着小猪一家人，在猪妈妈的照顾下，小猪三兄弟一天天长大了。有一天，猪妈妈对三只小猪说：你们已经长大了，应该要独立生活，去盖一个房子，建立自己的家吧。好，妈妈。三只小猪一起离开了家，准备建造自己的房子。猪大哥先收集了许多稻草，他对弟弟们说：我要用稻草盖房子，这样又快又轻松，一下子就盖好了。猪二哥和猪小弟看到哥哥盖的简陋稻草屋，很不放心地说：哥哥，你的家看起来风一吹就会垮掉了。哼，才不会垮呢，住稻草屋最凉快。你们也学学我吧。猪二哥和猪小弟摇摇头，分别去盖自己的房子了。猪二哥找来了许多木头，敲敲打打的好几天，盖了一座小木屋，比猪大哥的稻草屋牢固多了。两个哥哥的房子都盖好了，猪小弟的房子还没有完成。两个哥哥去看忙着盖房子的猪小弟，猪大哥问：你要盖什么样的房子啊？为什么这么久还没盖好？只见猪小弟辛苦地搬动着重重的砖块，再一块块堆积起来，说：我要用砖头盖一间不怕风吹雨打、最坚固的房子。终于，三只小猪的房子都盖好了，都有自己的家了。有一天，一只大野狼从山里跑出来找食物，他看到了猪大哥，飞扑上去想要捉住他。猪大哥惊慌地躲进了稻草屋里。大野狼来了，好可怕啊！大野狼对简陋的稻草屋吹了一大口气，一下子就把稻草屋吹倒了。猪大哥赶紧逃到猪二哥家。救命啊，弟弟，快开门救救我啊！猪大哥才躲进猪二哥的小木屋中，大野狼就追来了。他看了看小木屋，说：哼，这房子跟刚刚的稻草屋一样，我吹几口气就垮了。猪大哥和猪二哥害怕地抱在一起。哥哥，大野狼也快把我的房子吹垮了，怎么办？大野狼连吹了好几口气，小木屋就哗啦哗啦地垮掉了。猪大哥和猪二哥又赶紧逃到猪小弟家。救命啊！弟弟，快开门救救我们啊！哥哥，怎么了？快进来，快进来！猪大哥和猪二哥逃进了猪小弟的砖头屋，他们发着抖说：怎么办？怎么办呢？我们的房子都被大野狼吹垮了。猪小弟说：哥哥们，不要担心，我家很坚固，吹不垮的。大
野狼追到猪小弟家后，又开始用力的吹气。呜呜呜！一次可以捉到三只小猪，太好喽！呜呜！没想到，这次不管大野狼多用力的吹，砖头盖的房子还是一动也不动。好累呀、啊！哎呀，可恶！大野狼着急了，用身体大力去撞门，想把门撞开。可是，砰的一声，大野狼痛得哇哇大叫。哎呀，好痛啊！哎呀，气死我啦！大野狼绕着屋子走来走去，发现屋顶有一个大烟囱，于是他爬到屋子上去，想从烟囱跳进屋子里。三只小猪发现了大野狼的计谋后，猪大哥紧张地说：怎么办？大野狼要进来了。猪小弟不慌不忙地对哥哥们说：不要担心，我们快在烟囱下面煮一锅热水。当一大锅的热水开始沸腾时，从烟囱爬进来的大野狼也刚好扑通一声掉进了锅子里。哎呀哎呀，好烫啊，好烫啊！大野狼被热水烫伤了，痛得又跳又叫的逃走了。哈哈哈哈，太好了，我们赶走大野狼了。弟弟，还好你盖了这间坚固的大房子，我不该偷懒的。对啊，我们应该学你认真盖房子，盖砖头屋才对。受到教训的大野狼从此以后再也没有出现，而三只小猪也安安心心地住在砖头屋，快快乐乐地过生活。谢谢你的收看，现在乐乐 TV 有专属的亲子天下 shopping 购物优惠哦，可以到资讯栏看更多资讯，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哦。